你真名叫什么？我叫燕丹晨，燕子的燕，丹霞满天晨光现。哎，那你住哪儿啊？要不我和少帅打个赌吧。好，就打我们还会再见面的。等等，把伞拿着，别淋到雨了。谢谢。最后奉劝少帅一句，与其治标不如治本，以后别再做烂好人了。再见。咱们一定会再见面的。丹霞满天晨光线，很浪漫啊。教务长这话里话外都带着一股酸劲儿，看着我干嘛？看路。为什么不服从命令？学你啊，你不是说了吗，执行任务的时候这脑子呀要灵活，将在外，军令有所不受。你很开心啊？什么呀？我说你刚才很开心。不过也好，康少廷这次对你印象满分，他肯定很期待下一次见到你会是什么样子。你不是很反对我执行这次任务吗？怎么突然那么配合？只要是你想做的，我都会配合你。但是有一点我必须跟你说清楚，不论你做什么事情的时候都要提前告诉我，包括向马慧伦报仇这件事。你总是这样。什么？没什么，开你的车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是康少廷今天晚上的新婚答谢宴晚会，你也要参加。我现在的身份那么的卑微，怎么可能去参加那么高级的舞会？我现在可是警备厅厅长，你呀，就当是我的女伴，跟我一起去就好了。你也要去？不行吗？按照那些行动特别组专家的建议，你现在要加深康少廷对你的印象，然后保持神秘感，让他追着你，跟着你，打探你，让他对你产生无限的遐想。但有一点我必须告诉你啊，对他不许动真感情。为什么？因为对于特工而言，感情是件奢侈品，它只会让人失去理智，陷入危险。就像你拒绝我的命令一样，如果在行动中你暴露了你的身手，康少廷能不怀疑吗？我真的很想知道你究竟是个什么样的人。你说的对，感情只会让人陷入危机。卖香烟了，香烟。白烟呢？给我来包大陆牌的烟。哎，他们交给我，你找机会离开。王副官，王副官，你在这干什么呢？杜副官，
你在这儿呢。报告副官，人抓到了。司令命令在全城抓捕共产党。共产党？他们这样像是共产党吗？这不胡闹吗？最近复兴社动作比较大，司令让我们随便抓几个应付应付，回头就放了。这不是扰民吗？赶紧放开！不是你这……司令那边会去解释的，放心吧。啥你爱吃的东西吗？嗯，吃个药，有点消化不良。吃药？妈了个巴子的，这点出息！司令，您怎么气成这样？哎，那这老蒋这上台还不到俩月，又要剿共了。昨天复兴社抓了好多的共产党，南京方面一直逼着我要一个态度。司令的态度就是让那些士兵在街上抓无辜的百姓吗？那你说我该咋办？我把你交上去。如果您把我交上去，可以获取南京方面的信任，我无怨无悔。怕只怕这只是他们对付你的借口而已。说的有点道理。现在国民党对外消极抗日，对内又争权夺利，贪腐成风。司令，你与他们道不同，何以为谋？您迟早会变成他们的眼中钉啊！一开始我就该把你崩了，让你当我的副官，没有屎也弄一裤裆的臭味儿。哎，日久见人心，司令以后请多多思量，小心被别人暗算了。这是昨天晚上在共党秘密电台截获的密码本，他们企图要焚烧，我给截获下来了。我核实过，这是最新的日本密码本。共产党的密码本不是假的吗？我们的密码本有没有可能泄露？应该不会，能接触到这本密码本的只有电信组的余组长，这个人很可靠。不过这本密码本和我们的密码本有两个地方有些差异，我怀疑有人墨迹下来的。墨迹？谁有这么好的记性啊？你爹生前
对你有过什么特殊的嘱咐吗？不要把过目不忘的事情告诉任何人。上次行动都谁接触过真的密码本？有薛云静、蔡小鱼，还有段思琪。您这一上来就搅了他的鸦片馆，到时候怕咱们康家军内部都会反弹，那更何况他今天是你的新婚答谢宴，你这万一闹出什么风波，那怎么跟司礼交代啊？我是军人，不是政客。现在日军已经占领了东北三省，还在上海布了兵，咱们不能为了自己的一点利益就和黑帮勾结。我就不相信铲不了这颗毒瘤。可是我们至少可以……你说的那些都没有用。最后奉劝少帅一句，与其治标不如治本。他说的对，与其治标不如治本。少帅谁呀？还听过一首歌吗？叫你不要慌，你不要忙，飞到天上怎么怎么？这个我听过，我儿子在学堂学过。你怎么了？那就按照歌上说的做，就把这些毒瘤全部给他铲掉。谢谢啊，谢谢。不急，正好我可以四处看看，也许会有所发现。看来你想很快完成这个任务。当然，难道我们来这只是为了消遣吗？学会顶嘴了。只有这辈子空了，才知道酒有多珍贵。看什么呢？哎，云哥，再陪我喝一杯吧。你少喝点儿，一会儿还要完成任务呢。行。进来。我这就下去了。司令。啊。少帅带人把武城所有的鸦片烟馆都清剿了。啥玩意儿？兔崽子！现在人人都拿眼睛盯着老子呢，还给我惹事！你知道了，为啥不拦着他？我倒是很欣赏少帅，鸦片误国。虽然说焚烧鸦片可能会引起各方反弹，但是司令正好可以借此机会好好看一看。什么人对您才是真正的忠臣？说的有点道理。少帅虽然鲁莽了一点，但是立场坚定，至少不会让人觉得手鼠两端。妈了个巴子的，我倒听这话里有话呢，你啥意思？子岗只是就事论事，司令想抗日却不能施展抱负，一边消极剿共，一边又不得不和他们同流合污。司令，脚踏两船，迟早会翻啊！老子这也是没有办法的办法。他们好般配哦。真的要拆散他们吗？你也可以现在放弃。别无选择。欢迎各位莅临我与内人的婚礼答谢宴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今天迟到了。之所以今天迟到呢，是因为
我要给我老婆一份特别的礼物。就在刚才，我带兵清剿了武城所有的鸦片馆。我要给我的妻子和百姓一个干净的武城。我知道我犯了众怒，可是我不后悔。我是一名军人，热血、正义是军人的天性。我也明白，在座的各位有些人和黑帮有着密切的关系，还美其名曰以毒养军，国难当头。我想让你们拍着自己的良心问问自己，这钱你们拿的合适吗？好了，今天呢就讲到这儿，再次感谢各位的光临。麻烦小姐，他是康家军的主力团团长信良，身边有一帮追随者。不过刚才时间把握得很好，继续加油。你不要那么功利好不好？我是真心的为他鼓掌。大家请自便，自便。少廷，你太冲动了。这是政治，不是小孩子闹脾气。我不懂什么叫政治，我要对得起自己的良心。如果今天晚上我把晚宴给搞砸了，我可以跟你讲一句对不起。希望你下次送我这种礼物的时候可以跟我商量一下，我是你的妻子。怀璧，我想过去跟我今天唯一支持我的一位人打个招呼，你不会介意吧？我们都是独立的个体，你想做什么不需要问我。见好就收，十点钟准时离开这里。这位是新上任的薛厅长吗？正是。真是年轻有为。少帅您才是真正的年轻有为。薛厅长您真会说笑。叶小姐，我能请你跳支舞吗？抱歉，我不太会跳。不过如果少帅愿意陪我参观一下贵府，我会感到很荣幸。好啊，行。薛厅长，抱歉失陪了。其实呢，这里没有什么可干的，对于我而言来说就跟牢笼一样。你怎么能那么说自己的家呢？少帅真是身在福中不知福啊。也许吧。哎，不过今天我能在这里看到你，我真的很开心，因为大赌我赢了。那么就恭喜少帅了，不过没有奖品。你傻呀，怎么了，美娟？你就放心让少帅去见别的女人。你知道我和少廷的婚姻不是因为爱情，更像是一个契约。少廷人很好，在我家最困难的时候帮了我，可是我们都不是彼此理想的另一半。我看不惯他的天真，
他也接受不了我的独立。我们就像是油和水，不可能相融的。可是你们在一起的时候，看上去又是那么的登对。登对不登对，只有自己知道吧。今天我非常谢谢你，因为你是一个全场唯一一个支持我的人。今天在宴会场，我只看到了一个真正的军人，其他的人都是披着军装的市侩商人。如果每一个人都像你一样的话，区区日寇怎敢犯我山河？我觉得这句话不像是一个你这个年纪的姑娘说出来的话。那我这个年纪的女孩该说些什么话呢？哪家的胭脂更漂亮，或者哪家的洋服最流行，再或者哪家的电影院又上了新片。都谁走了？梁团长走了，还有他的属下。那个兔崽子也是，嘴上没毛，办事不牢，太年轻。您不下去认真场子，您亮个相，让他们知道你们父子一心，就不会有别的想法了。去吧去吧，儿子拉的屎老子得给擦屁股。楼上呢，主要是卧室和书房，平时没事的时候会在书房里面看一些名人传记。你怎么了？抱歉，我有点不舒服，我得先告辞。哎，等等，我们什么时候能再见面？我应该去哪才能找到你啊？为什么每次钟声响起的时候他就会离开？他就像童话里面的灰姑娘一样。魂不守舍的，不想离开了。我们这是在执行任务，说话请不要夹枪带棒。是吗？搭档最基本的是信任，如果连信任都没有的话，以后就不要再合作。看来变故真的让人成长。上次在东方大酒店看到子岗的时候，可还没有穿军装。你什么意思？我早都看到了，只是一直没说。那就请你永远保持沉默。保持沉默也可以，但是你得陪我吃个宵夜。你这是在威胁我吗？怎么能算得上是威胁呢？这是一个真挚的请求。想吃点什么？豆浆。没了。我难得请一次客，你确定就只喝豆浆？老板，来了。二位吃点什么呀？两碗豆浆，四个蒸糕。豆浆要热热的，蒸糕要嫩嫩的。那二位，豆浆是要喝甜的还是咸的呀？甜的。咸的。到底是甜的还是咸的？咸的。要不然这样吧，一碗甜的，一碗咸的。哎，稍等，马上就来。谢谢。二位慢用。谢谢。
真想知道，这两种不同口味的豆浆混在一起，能不能适应？试试。真的很难喝。其实喝习惯了，也就没什么了。杨卫，麻烦和我们去趟自行室。确定要跟十二号一起受审吗？问吧。两个月前，在盗取日本密码本的行动当中，你们是怎么分工的？我是主要负责人，他们两个是我的搭档。谁负责翻拍？我。七号和十二号负责什么？十二号负责放风，七号负责清理现场。那只有你看到密码本了？没错。你确定吗？我确定。七号，我要问你几个问题，你要如实回答。明白。在盗取日本密码本的行动当中，是不是你负责拍摄密码本？本的行动当中，是不是你负责拍摄密码本？不是。是谁？是教务长。师傅，您这是什么意思啊？不相信我？怎么可能呢？事情是这样的。在我们抓捕共党的时候，发现一本密码本，我们怀疑有人私通共党。师傅，这我也变成重点怀疑对象了。我还不了解你呀、啊。如果你也通共的话，我这个师傅能脱离了关系吗？这些啊，都是例行公事。嘿嘿，不好意思。你看，说着说着，天都亮了。子杰啊，嗯，你早点回去休息吧。我没事的嘛，叔叔。哦，对了，昨天我去康府看过了，暂时没什么发现，我会抓紧进度的。你多事情，我会放心的，就是辛苦你了。云儿，你也回去吧，顺便送送子杰。好，师傅，那您早点休息。走吧。你知不知道，你总是这么替我掩饰，你会死的。马鹤龙在没有找到确凿证据之前是不会轻易动手的。再说了，我命这么硬，怎么可能会这么轻易的死掉？到了。这是哪儿啊？进去看看。
喜欢吗？这是我专门从外面给你移植过来的夜荷花，以后这就是你的家了。我的家已经被毁了，这个是叶丹城的家，他只是一具行尸走肉。不过这样也好，你可以提醒我时时刻刻记住以前的痛。思琪，刚才不还好好的吗？怎么？教务长，以后除了任务，请你不要再来找我。我们还是保持上下级关系，对谁都好。我想一个人待一会儿。请你离开。好。云哥，你为我做的已经太多太多。不想你再受伤害，我只能这么做。复兴社行动队最近缴获了一个密码本，证实了我们的密电码已经被外泄了。总部下达了最新的命令，让我们对虹口爆炸案进行报复，全速推动黑风行动。黑风行动的前提是收买与渗透，这都需要大量的资金作为支持，我们的缺口已经很大了。所以那笔藏经对我们来说是势在必得。康少廷清剿大烟馆和鸦片，复兴社怎么看？马惠龙第一时间就将此事上报了军部，说康司令目无法纪，擅自动兵。哦，马惠龙最近是很是针对康司令了。那我就再添把火，让黑风行动席卷武昌。百姓袭击军人，小金堂的人他疯了吗？现在各个医院都住满了平民，医药紧缺，就连咱们的士兵也无法得到有效的治疗。把人给我召集起来，我就不相信了，对付不了一个黑帮。少帅，司令已经取消了你的调兵资格，说不用就在与小金堂起冲突。你说什么？他凭什么要这样做啊？司令也是没办法，现在各方面向他施加压力，军部也严厉地指责他，你就体谅一下他吧。跟我去看看伤员。少帅，你不能去，司令说了，现在情况复杂，严禁你随意外出。事情是我惹出来的，我的兵倒在了血泊里面，难道让我在旁边
苟且偷生的看着吗？我以后还带什么兵？当什么少帅？你说，跟我走。不是，少帅，伤口不要碰水，知道吗？这边，这样恢复就比较快了。每天坚持涂药啊。接过。拿着，记住我的话。走开！我不要解释，你们走开！不要！不要解释！你们走开！放开他！放开他！是是是！过去看看。是。动手！现在就动手！你说什么呀？作为一个军人，不死在战场上，在这里玩自杀。要不要我帮你？可是我没有腿，我怎么帮我家种地啊？你别亲他的，你要是死了，你娘怎么办呀？没有腿没关系啊，下不了地也没有关系。咱们不是还有双手吗？还可以帮娘干很多很多别的农活。你要是走了，你娘一个人在这世上，谁照顾她？别动我！其实我挺羡慕你的，虽然你没有双腿，但是你还有你娘，至少每天你都能见到她。我的爹和娘都不在了。跟你说个秘密吧，我每次想他们的时候，我就会去睡觉，因为只有在梦里，我才有机会见到他们。理所当然，薛厅长在这儿倒是挺奇怪的。康少帅把吴晨交到薛玉新封的，作为警卫厅厅长，我是不是应该过来一下？我要替我的士兵去感谢那位善良的姑娘。姑娘，我要替我的士兵谢谢你。是你，今天你说的话很感人，能跟我说说你的故事吗？我从小在孤儿院长大，
没有爹娘，所以特别羡慕这些有爹娘的孩子。你是孤儿？不信吗？不信。我以为你是在父母手心里捧着长大的姑娘。为什么呀？因为只有得到过爱的人，才会有更多的爱奉献给别人。我觉得你说的不对。只有失去过爱的人，才会更加懂得珍惜爱。